采薇是大型歌舞剧《孔子》的插曲。这段舞剧描写了民间女子采集薇菜的情景，音乐朴实而又欢阔，象征着平静富足的田园生活。接下来，请欣赏谢雪梅校长带着她两名学生福田李慧、福田美慧为大家带来古筝三重奏《采薇》。双排键伴奏瑞瑞老师，请欣赏。
谢谢大家。